打嗝要怎么止住呢？在《黄帝内经·灵枢》第26杂病篇中，有提出解决方法哦。曰：以草刺鼻，涕而已，无息，而即饮之，虑以大惊之，亦可以。曰：这个字指打嗝的化音同曰字，意思是打嗝可用草刺激鼻子，就会使人打喷嚏，进而停止打嗝。如果人不停止，可憋住气，迎上逆之气引而散之，就会立即止住打嗝，使人大惊，也可以止住打嗝。以上3种方法，您学会了吗？欢迎订阅、按赞、留言、加分享哦。